当一个超薄型的 LED 灯坏了，但是已经买不到同款，怎么才能够以一个比较小的代价进行维修改造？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个具体的案例。我们先把原来的灯片取下来，然后我们到网上去找一个相同电压、瓦数相当、色温相同的 LED 灯片。下一步，在底座上面定位这个灯片。然后在底座上面打洞。打完洞之后，用公丝钻头给洞口加上螺纹。最后一步就是把灯片安装上去，就这么简单，几块钱的成本就可以搞定。大家看一下最后的效果。